傲视东方，守护星辰两海，山峦大可托日，指尖恍如山间。这片海怎么能隔住一番深情？这一片山又怎么能挡得住巨兽的苏醒？小时候经常看着书里的武侠，迎着春日的花叶策马狂奔，寻找书中的宝藏。浪迹天涯后才知道，巨兽守护着的是脚下这片千里江山图。